子，告子张志下。十四，陈子曰：“古之君子可如则仕。”孟子曰：“所救三，所斥三，迎之至敬以有礼，言将行其言也，则救之；礼貌未衰，言弗行也，则斥之。其次，虽未行其言也，迎之至敬以有礼，则救之；礼貌衰，则斥之。其下，朝不食，夕不食，饥饿不能出门户。知闻之曰：吾大者不能行其道，又不能从其言也，使饥饿如我土地，吾耻之。周之亦可受也，免死而已矣。”十五，孟子曰：“圣发于晨暮之中，傅说止于板柱之间，交葛止于鱼言之中，管夷吾止于室，申叔敖止于海，百里奚止于市。故天将降大任于世人也，必先苦其心志，劳其筋骨，饿其体肤，空乏其身，行拂乱其所为，所以动心忍性，增益其所不能。人恒过，然后能改，困于心，恒于虑，而后作，争于色，发于声，而后日。入则无法加蔽事，出则无敌国外患者，国恒亡。然后之生于忧患，而死于安乐也。”十六，孟子曰：“教亦多数矣，予不懈之教诲也者，是亦教诲之而已矣。”